这种等到雪板朝向山下再换刃的方法，虽然可以在我们初学的时候帮助我们最大程度的避免卡刃，但它也就导致了我们前半程弯完全没有控制雪板，雪板朝山下加速，我们就必须在后半程弯过多的减速，滑成一个接一个的 J 型弯，这样弯形不够圆润，控制力也不足。那么在学习小回转这个阶段，我们就要把它弯形滑得更圆润，并且极大程度提高我们上半程弯的控制度。要做到这点，我们就需要提前换刃。它可以让你把先加速后减速的 J 型弯滑得更接近 C 型，更加圆润，极大增强你上半弯的控制度，让你的速度更加均匀。今天我们的单板小回转第2课就一起来看一下提前换刃。大家好，我是瑞士滑雪教练 KK。我们现在一起看一下在学习换刃过程中隐藏的一个非常大的问题。它在我们初学的时候能帮助我们更快的掌握换刃，但在进阶之后却会成为我们最大的阻碍，那就是我们换刃时间的选择。我们在正常换刃过程中是把雪板朝向山下的时候，这时候再换到另外一侧的刃上，然后再把雪板朝向山下换到另外一侧的刃上。为什么要这样呢？因为当雪板朝向山下这一刻，我们不管压在哪一边的刃上，人都不会卡刃，这样会是一个比较稳定的状态。这个有助于我们在初学的时候换刃，但它有个问题就是直板朝向山下的时候，因为不压在任何一方的刃上，所以雪板很容易加速，加得很快。所以我们与其说滑的是这种比较标准的 S 弯，我们滑出来的更多的是像很多个 J 型弯连在一起的，因为我们是像这样先加速，再突然减速，加速，再突然减速。这种等到雪板朝向山下再换刃的方法，虽然可以在我们初学的时候帮助我们最大程度的避免卡刃，但它也就导致了我们前半程弯完全没有控制雪板，雪板朝山下加速，我们就必须在后半程弯过多的减速，滑成一个接一个的 J 型弯，这样弯形不够圆润，控制力也不足。那么在学习小回转这个阶段，我们就要把它弯形滑得更圆润，并且极大程度提高我们上半程弯的控制度。要做到这点，我们就需要提前换刃，就在横切雪道的时候，在这一刻就把刃压到另外一侧，压到另外一侧之后，再开始转这个弯。这样你会发现在转弯的过程中，你全程是向弯的侧面推雪，而不是像之前那样一直朝坡下推雪，并且在整个弯的过程中，你都会很好的控制雪板。那么到了这个时候，下一个横切的地方，我们就把刃换到新的一侧，这个时候也是开始持续加压，在这个过程中也是往侧面的推雪，这样就可以把弯形滑得又小，控制度越好。好，我们要做的第一个练习是在缓坡滑非常开放的弯，在非常开放的弯中多感受提前立刃的感觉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多利用身体的折叠来立刃。不记得开放和闭合弯的小伙伴们，记得看我们这一期视频啊！这是一段非常平缓的坡啊，所以你的速度也不会加得很快，你可以一直保持非常开放的这样的弯形。我们压一下后刃，在朝侧面的时候就开始压前刃。好，这个时候提前压到后刃，再提前压到前刃，压到后刃，压到前刃。就是我始终利用这个身体的折叠，多用折叠去立刃，少用倾倒去立刃，因为在比较开放的弯形的时候，你没有很多水平方向旋转。我们多找的就是这个，怎么样可以尽量提前自己换刃这个时间点。可能我们之前是把板朝向坡下再换刃，但我们现在板朝侧面走的时候就开始换刃。当你找到这个提前换刃的感觉之后，你就可以感受一下，在你提前换刃之后，与其说往坡下搓雪，你现在更找一下往侧面推雪的感觉。我们就要在换刃之后，把重心低下来，往外推一下雪，往外推一下雪。好，换刃之后推雪，换刃推雪，换刃推雪，换刃推雪，推雪。你会发现在这个过程中，你的速度也会根据你的推雪的多少来控制。你虽然不是直着往下推雪，让你直接开始减速，但是往侧面推雪的时候，你也把很多动能这样传递了出去。你看我推的越多，速度就越慢了。好，这个时候换另外一只脚也可以试一试，滑开放的弯，提前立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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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开始往侧面多推一些雪。往侧面推雪，侧面推雪，推雪的时候把重心压低一点。
好，这个往侧面推学感觉找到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让自己的弯滑的稍微闭合一点点啊，但是保持你提前换刃这个点。你看，像我们朝侧面走的时候，就是换到新的刃，先是比较开放的弯，然后渐渐的我开始把它滑得更闭合一点点，更闭合一点，更闭合一点，更闭合一点。好，从比较开放的弯形到越来越闭合，越来越闭合。注意，从开放弯进止到闭合弯的提前换刃，我们换刃的时候，雪板的方向会越来越朝向坡的侧面，这样就要求我们在换刃开始的那一刻，更多的利用身体的折叠来离刃，这样就不用担心因为重心不稳而摔倒。在入弯之后，再根据弯形所需要的向心力而渐渐增加身体的倾倒。折叠和倾倒离刃真的是进阶滑行中时刻需要用到的技巧，如果还是不熟练的话，可以复习一下我们单板进阶篇第5课的内容。你再看一看，右脚在前，也是同样的，尽量把自己的弯形滑得闭合，保持提前换刃的感觉。好，当我们做完了缓坡开放弯的提前换刃和缓坡闭合弯的提前换刃，我们就要把这个提前换刃感觉带到这样一个陡坡中，来进一步提高你的小回转的灵活性和稳定度。我们接下来要做的这个练习，就是用身体提前倒下下一个弯的圆心。要知道，我们每次换刃的时候，雪板都在雪上划过半个圆，这个转弯的半径就会指向一个圆心。我们需要做的就是在上一个弯刚刚结束，雪板还在横切雪面的时候，就用视线去找下一个弯的圆心。一旦你的视线锁住了这个圆心，就用你的身体朝那个方向倒伏，从而开始你的转弯。在整个弯中，你的视线始终盯着那个圆心，身体也略微向圆心倾倒，直到出弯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再用同样的方式开始下一个弯。为什么要提前用视线去看下一个圆心的位置呢？是因为你的视线会帮助你的身体做向下一个弯提前的倾倒。当你看中下一个弯的圆心的时候，你就用你的身体去向这个方向倒伏，在离刃同时向这个方向倒伏，你就会很好的做好一个提前换刃的感觉。好，这个感觉掌握熟练之后，你就可以开始把这个提前换刃连贯起来，始终注意你视线的位置啊。当然，这个动作熟练之后，你视线可能不需要那么讲究，但是在我们刚开始的时候，记住始终看向下一个点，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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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一个点。好，换左脚再前试一试，看下一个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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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当你很熟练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把关注度更少的放在你的视线上，而把关注度更多的放在你的腿往侧面推雪这个感觉。好，继续把它做得更加连贯。好，这是我们小回转最重要的一课，提前换刃的所有内容了。多练习这几个动作，首先缓坡的开放弯的提前换刃，缓坡闭合弯提前换刃，陡坡的提前换刃。注意你的视线在前一个弯结束的时候就提前看向下一个弯的圆心。最后多找找身体往侧面推雪来减速的感觉。把所有这些全部都练习好之后，你的小回转的前半程弯就会跟你的后半程弯一样，能很好的控制好弯形和速度了。好，那我们小回转到现在为止，你的整个的弯形已经非常的完美了。你前半程弯和后半程弯有同样的速度，并且可以往侧面推雪来减速。那么在下一个练习中，我们就要开始增加我们身体的表现力。我们会学习怎么样通过重心的前中后的转移，来更好的利用雪板的弹性，让你可以更好的过渡到下一个弯了。想了解小伙伴们记得关注，不要错过。我是 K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好。